中联重科重型圆捆打捆机是中联重科农机研发团队全新打造的高性能、高经济性产品，其高效率、低成本的特点将更好满足秸秆牧草产业需求。产品作业高效，采用4星螺旋强制位入，配置15组切刀，可开启式切碎底板，秸秆切割长度低至65毫米，使秸秆位入高效顺畅，不易堵塞。可调式秸秆压实装置，使秸秆位入更均匀平顺。采用宽幅独立升降减时器，5排弹齿减时装置，有效覆盖拖拉机的行走轨迹，避免和减少对秸秆的来回碾压，使减时更高效、干净。产品使用可靠，成型式腔体侧板采用高强度板材，承载力大，满足零下40摄氏度低温作业。配置18个加强型钢制滚筒，满足高强度作业需求。滚筒采用进口3级密封免维护轴承，使用寿命长。配备压力传感装置，有效保障草捆密实度。采用加强型链条，承载力较传统链条提高30%。配置油量可调的链条自动润滑系统，实现作业过程对链条持续润滑。产品操作便捷，配置智能显示屏，方便机手掌握整机工况，实现对减时器、切刀一键控制，舱门运行实时监控。产网系统智能便捷，可选择手动或自动控制模式，具有丝网异常自诊断等数字化提醒功能。打捆数和作业总量可同步记录显示。采用可调式丝网张紧机构，使草捆松紧适度。驱干式布网装置，确保捆型完整。产网圈数8级可调，满足不同作业需求。中联重科圆孔打孔机和其他同类产品相比，位入速度更快，不容易堵塞，产网系统很先进，有很多自动化设备，操作非常便捷。